现在家家户户都少不了洗衣机，但是如何选购到一台靠谱的洗衣机呢？想让洗衣机洗得干净、用得舒服、噪音小，记住这以下4点，不然你会后悔的。买洗衣机有一个万能的公式：一个方向加2个配置加3个参数加4个功能。一个方向就是买滚筒洗衣机，不买波轮洗衣机。滚筒洗衣机效果更好，省水还不容易损坏衣物。2个配置：第一，选择上排水，不选下排水。上排水没有滴漏可以安装，干净卫生，水还可以2次利用。下排水呢，容易发霉有异味，容易滋生细菌。第二，选择直驱电机，稳定静音，洗衣效率高。3个参数呢，第一，容量选10公斤或者10公斤以上的，洗大件没有烦恼，全家的衣服一同搞定。第二，洗净比呢选1.05以上的，数字越大表示洗得越干净。第三，选一级能效，数字越低表示对电动的利用率越高。4个功能：第一，筒字节，这个必须要有。第二，智能投放，就是洗衣机根据智能检测精准投放洗涤液和柔顺剂，非常的实用。第三，纯净出版。第四，一键制洗，就是洗衣机会自动的识别衣物面料，自动的匹配最佳的洗涤参数，自动调节时间等等。关注老程，给你一个满意的家。